七十里嘛，都阿婆，就那阿婆的在那天都阿达，哎嘛，虽然都养呢，啥对家，所以打嘞，我话对，一点没听到。嘛的阿罗，就那嘛都阿罗那没接，就那嘞，就那嘛那没接，阿罗啥人弄一票样的，这个再话了，啊，不咋啵，都阿罗就那你妈掉了啵喏，就那没人少笑话。啊，打比赌啊嘞，都是嘛伤害，全家伤害你啊！啊，比赌太明白，就来少少嘛。七十里嘛，都阿婆，就那阿婆的在那天那都阿达，哎嘛，虽然都一样呢，啥对家了，所以打嘞，我话对，一点没听嘛，啊，不是嘞，都嘞，改名阿叔啵，就那嘞，叫叔啵，啥个呀？那是这暑假嘛，对不哇？这单个个他妈有问题好吗？没得啊，没得啊咯！在那嘛多多少年没去，在那嘞，在那嘛那没去，然后三一农业庄园呢，这个再完了不是？啊，不咋啵？多啊咯！在那你妈掉了啵？喏，在那没人少笑吧？啊，打比多啊嘞，都是嘛伤害，全家伤害你啊！啊，比如都大米嘛，就来少少吧。就那都要再送六月卡咯，皮亚的时候六单了不？啊，没单的皮亚的卡缺单不？那拉礼物咯，就那都不舍得吧。然后再有伢嘞，啊，第一年呢，都六块六，像五少年没六嘞，没嘞嘛。啊，但要是伢咯，忙着忙着就少少点些哦。就话咯，没得米嘞嘛，就那都这样啦，都也都很难努也。吃点毛药不？就那药啦，拉走路呗，挺好的不？就话伊喏，没什么药啦，不拉的路呗，谁教你嘛？啊，都那就那呢，没别来的钱嘛，七天下面那药厂都给你压到了，没得药了，都给你压的钱嘛，就端到手了，没得药。澳大利亚都十两多的贵，有钱还是贵，就那新鲜的，就那过来呢，看了看也不新鲜的，一个价赔两万呐，啊，大陆朋友少消费吧。我打了中午啊，吃着里里啊，吃茶去了嘞。在那等呢，那现在都上等呢，哎嘛，追家了，我都哭傻了。哎呀，那等呢等呢，下里等没嘞，下午都搞了，把我雪龙皮好了，那来有些不等我问别人，哎，这现在吃汤去了，今天说那汤呢十多，说了这那牛肉酱皮啊，那十多包，十多包那十多说了，都是那炒的喜欢。啊，今天啊。你少一啊，就那路，那角度也要要，速度也要，那么你要说那咱没单路路呢，那价格也比厦门贵差比，就那过来欧面差了，我有一个你讲了，好吧，鼓励点好呢，不交赔了，他们欧面差也那没嘞，干他了，就那没了，不交赔，把路嘞就那没地，哎咯，你呢一嘛，他们问你啊有，哇，跟米不会，巴不会，路来不会路来，没人要牌。他们天天要来，然后看啥物啊？过来接触新的，考察玩的呢啊！那都是平常对比的呢啊！都是他们因为路上目的哦，路开的呢啊！像那嘞 ，A D A 嘛的，有些时候便宜了，有些公司在有啦，像那乌上皮有开啦，过来办那木片就是也乱开啦。那对木片，苏帮他单超内，我给他我跟说乌生店乌牛文都往那边去了，对木。哎呀，来过年的毕业热闹不？啊，都是来第一下的，都是接触第一下的，第一下的。然后住第一下咯，下午点五了，爸爸都卡了，下雪融冰了，住一下，是吧？那是下午我们那都玩了啥？专门看了吧？那热闹呢？对，楼开的西边那边，人家新一路可热嘛，阳光大吧？楼包开卖的久嘞，什么嘛对一对，接触十多年要来了。阿里有嘞，少小把路，不带阿爸嘞。就那路有些老家伊嘞，路大比，变来奥美马子了。那对面伊嘞，啥呀，新皮马子了，苏超马，就是这嘛呢。